他用音樂回擊，我就是不一樣，你能拿我怎樣？有時候我不知道自己到底是 G-Dragon 還是權志龍。那幾年，他身邊的朋友一個一個出事，團隊陷入各種風波，媒體開始瘋狂攻擊他，說他走路姿勢怪異，說話含糊不清。你不讓我活，我就活得更漂亮給你看。他像是一個在戰場上最後剩下的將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來到傳奇書籤，我是阿水。在韓國演算法最巔峰的這20年裡，全世界都在看 K-pop。但如果你問這場海嘯的源頭在哪裡，所有人，甚至連那些現在最紅的愛豆，都會告訴你同一個縮寫 GD。他不是一個單純的歌手，他是權志龍。G-Dragon。他是香奈兒老佛爺生前的摯友，他是讓韓國愛豆從會跳舞的機器人變成藝術家的轉折點，在很多粉絲眼裡，他就是神。但在阿水看來 ，GD 的故事其實是一場長達20年的自我對抗。一邊是那個在舞台上狂妄，甚至有點神經質的被全世界膜拜的 G-Dragon。另一邊是那個渴望平凡，甚至有點自卑，被恐懼包圍的權志龍。今天阿水不給你數他有多少首冠軍單曲，我們要聊一個6歲就進演藝圈的童星是如何在 YG 的地下室熬過11年的練習生生涯，他是如何靠着一己之力把原本快倒閉的 YG 變成3大巨頭。G-Dragon, the leader of the K-pop group Big Bang, has been cleared of all drug-related charges and is no longer under investigation. 而當他在2023年經歷那場幾乎要把他毀滅的毒品誣告風暴後，他又是如何以正義之名再次涅槃重生？大家現在看 GD 覺得他很仙，但阿水要跟你說，他的成功是用極其殘酷的勞動換來的。權志龍6歲就出道了，隨後在 SM 待了5年，又在 YG 待了6年。想象一下，在一個小孩最愛玩的年紀，他每天的生活就是擦地板、搬外送，然後在鏡子前跳舞跳到虛脫。楊賢社 YG 前社長對他非常狠，楊社長曾說：“志龍啊，如果你這週沒寫出一首好歌，你就不用來練習了。”這就是阿水說的強壓生存。在那個地下室裡，權志龍學會了2件事：一，極致的產出能力，逼着自己每週寫2首歌，這讓他後來成了韓國版版權費最高的偶像。第二，對規矩的漠視。他發現，如果你想在流水線生產的 K-pop 裡脫穎而出，你就不能聽話，你必須去定義自己的規矩。所以當2006年 Big Bang 出道的時候，大家都在笑他們。為什麼？因為他們不帥，看起來像街頭混混。但權志龍冷冷地回了一句：“我們不是來賣臉的，我們是來賣音樂的。” 2007年，一首《Lies》謊言徹底改變了韓國樂壇。這首歌最神奇的地方在於，它是權志龍自己寫的。在那個年代，韓國愛豆是被經紀公司餵養的耗材，公司給你什麼歌，你就唱什麼歌。但 GD 打破了這個天花板，他告訴世界，我可以自己生產自己的靈魂。這就是 Big Bang 為什麼能長紅的原因。GD 把電音、hip hop 跟流行樂揉在一起，他創造了一種叫 Big Bang Style 的音樂，但他付出的代價是什麼？是極度的焦慮。阿水看過一段側拍 ，GD 在制作安吉的時候，對每一個音節的偏執到了變態的地步。他會因為一個鼓點不對，在錄音室做整整24小時。他把自己活成了一台24小時運轉的發電機，去供養整個 YG 帝國。他在那段時間拿到了無數的金曲獎，但就在他最巔峰的時候，命運第一次給了他一記重錘，就是2011年的大麻事件。
2011年的大麻爭議雖然最後是以誤食結案，但對 GD 的打擊非常大。他第一次發現，原來大眾對他的愛是可以瞬間轉化為恨的。但他沒有躲起來，他交出了《One of a Kind》這張專輯。他用音樂回擊我就是不一樣，你能拿我怎樣？這種狂妄其實是他在武裝自己的軟弱。如果你看2017年他那場世界巡迴演唱會的紀錄片，你會看到一個讓你心碎的場景。他在後台對着鏡頭說，有時候我不知道自己到底是 G-Dragon 還是權志龍。G-Dragon 很華麗，但權志龍很微小，很孤單。那幾年，他身邊的朋友一個一個出事，團隊陷入各種風波。他像是一個在戰場上最後剩下的將軍。他穿着最昂貴的西裝，戴着最閃亮的珠寶，但他的眼神裡全是疲憊。他是香奈兒的繆斯，他定義了跨性別時尚，但他越是被推上神壇，他越是感覺到高處不勝寒。時間來到2023年，這是我認為 GD 職業生涯裡最傳奇的一幕。當時韓國演藝圈爆發毒品臭聞 ，GD 無端被警方立案，媒體開始瘋狂攻擊他，說他走路姿勢怪異，說話含糊不清。這對一個演藝人來說，幾乎是社會性死亡。如果是一般人，可能就躲起來發聲明了。但 GD 做了一件我認為是很硬氣的事，他主動去警察局，他穿着西裝，在那群像獵犬一樣的記者面前，優雅地推了一下眼鏡，露出一個玩世不恭的笑。他說：“我沒吸毒，我來這裡就是為了證明清白。”最後，他的頭髮、指甲，連體毛都驗了，全是陰性。那一刻 ，GD 不只是洗清了嫌疑，他簡直是把整個腐敗的偵查系統跟無良媒體按在地上。他隨後成立了 Just Peace 正義平和基金會，宣布要幫助那些藥物成癮的人。這就是 GD， 你不讓我活，我就活得更漂亮給你看。他把一場滅頂的災難變成了一場關於尊嚴的行為藝術。講到這裡，阿水想問大家 ，G-Dragon 為什麼能代表一個世代？是因為他會寫歌嗎？是因為他很會穿衣服嗎？我覺得是因為他展現了一種極致的真實。在 K-pop 這個充滿包裝、充滿假象的工業裡 ，GD 是一個會哭、會痛、會憤怒、會自我懷疑的活生生的人。他讓我們看到，一個人可以很有錢、很有名，但依然會感到寂寞。一個人可以被打到，但只要你的靈魂夠硬，你就能在那堆廢墟裡長出一朵小菊花。現在是2026年 ，Big Bang 的時代或許已經遠去，但 G-Dragon 這個名字已經成了一種精神嗜好。他告訴所有的後來者，不要當別人的複製品，去當那個唯一的 One of a Kind。即便有一天他不再跳舞，不再唱歌，他留在這個世界上的那份不服輸的優雅，也會像他的香水味一樣，久久不會散去。今天的傳奇書籤就翻到這一頁，你最喜歡 GD 的哪一首歌？或者你在他最黑暗的那段時間是怎麼看他的？歡迎在下面留言跟我討論。我是阿水，傳奇書籤，我們下一頁再見。